豹头八爪鱼，老铁们，长长的腿，大大的头啊！一罐的有2只，也有3只的，不管几只，都给咱们装的是满满一罐，老铁们啊！海鲜都是有大有小，必须都是满满一罐的这种大罐海鲜，老铁们啊！大海螺看一下，海螺咱们就吃这种比较大个的海螺啊，海螺越大个肉质越好吃，个个的带黄，鲜活制作，肝脏腮腺都是给咱们挨个清理的，老铁们啊！大海螺的口感是比较感觉特别鲜的。都是满满一罐的这种大罐海鲜，马上开播，老铁们！如果有爱吃麻辣海鲜的，进直播间里看一下啊，看看喜欢吃哪种海鲜。